一个人活得不开心的原因是什么？你知道人为什么有委屈的情绪吗？在你悲伤的时候，在你非常难受的时候，在你想哭的时候，你知道是什么东西在作怪吗？是你的委屈情绪在作怪。委屈就是你感觉别人，或者说他人，或者说社会对不起你，所以说你才会委屈。你什么时候开始知道了这个事儿我没有做好，这个工作我没有做好，我的家庭没有经营好，我所有东西生活的不顺等等的一切，你什么时候开始认为这不是外在的原因，而是自己的原因造成的时候，你就觉醒了。比方说我今天被人骗了，比方说我现在遇到了一个特别不顺的事情等等的一切，你什么时候认为这是我自己的问题，而并非全部都是外部的责任的时候，你就已经是觉醒的状态。比觉醒更可怕的是开悟之人，因为开悟视之天命，开悟之人能明见心性，洞悉宇宙万事万物的规律。决定一个人的成就和幸福感的不是能力，不是学历，而是心智的开悟程度。但是没有任何人生下来就是开悟的，他必定是历事练心，经历万千，最后心智蜕变，慢慢的就开悟了，也就拉开了人和人之间的差异。开悟是认知积累到一定阶段的结果。每个人都生活在自己的认知牢笼里，每天只想得到眼前的小利益，幻想各种无望的好处，却从不想打开自己的思维牢笼。我们现在脑门上流的汗，都是当年脑子里进的水。下面这幅图就是绝大部分人的状态，他们每天疲于奔命，满地寻找金子和面包，他们两眼放光，却始终看不到那把能够打开自己思维牢笼的钥匙。这就是人最大的可悲，终生都是低智商状态，也叫执迷不悟。如果一个人开悟了，那么所有的事情都迎刃而解。如果一个人执迷不悟，即便把所有的好机会资源给他，他也接不住。开悟也是成长到一定阶段的结果。人生在世有两种痛苦，第一种叫生活的苦，是世俗琐事，是奔波操劳，是热潮冷讽，是被收割。第二种叫成长的苦，是主动改变，是寒窗苦读，是埋头奋斗，是孤独。生活的苦和成长的苦，你总得选择一样。如果你能接纳成长的苦，就可以避免生活的苦，否则你就在生活的痛苦里不断轮回，就像上图里的那个人，每天都在竭力地去抓眼前的面包。所以快乐和幸福不是一种天赋，而是一种能力，是一种洞穿了世界的真相、规律和本质之后的淡定和从容。当你开悟的那一刻，你会发现凡所有事发生，皆有利于我，所有的损失都是因缘际会的结果，是各种前置条件具足之后的一个必然。所以一味地追究损失改变不了任何因果。但是悟道并不难，难的不是每个人都有足够的能力和悟性去证悟。佛说凡有所相皆是虚妄，
只有我们从心中觉知本质，并具备足够的悟性、慧根以及善根，才能对因果、天道、宇宙法则产生敬畏之心以及深信不疑。这种条件和信念并不是每个人都具备的，如《华严经》所云：信为道，圆功德母，常养一切诸善根。人一定要有信仰，而对于信仰也一定要坚信。我相信所有发生的一切都是有利于我的，这是一种境界。达到这种境界，就需要无比坚定的信念，否则当你一旦遇到挫折，就会瞬间被打回原形，丧失信心，然后重新又陷入受害者的角色里。这样的你不但没法亲证凡所有发生皆有利于我，反而是一步步陷入痛苦的境遇。现在很多人一生都陷入这种受害者的记忆之中，就如同我说，要相信美好才能遇到美好。总有人会产生各种质疑，却也并不奇怪，因为每个人的悟性都不同，境遇在他们眼中就是现实，但在真正开悟之人眼中只是表象而已。你知道这个世界上什么人才会进步吗？你知道这个世界上什么人才会成长吗？一个怨天尤人的人永远是不可能成长的，一个只知道天天抱怨命运不公、天天抱怨社会不公的人，他是坚决不会成长的。只有他认为一切是自己造成的，这种内在觉悟的时候，有这种境界的时候，他才能真正的成长。正所谓一念成魔，一念成佛，一个思维就可以改变命运。你什么时候认为是自己问题的时候，你还会有负面情绪吗？你还敢有负面情绪吗？你的女朋友离开你，你的男朋友离开你，难道你就没有一丁点的责任吗？难道都是别人的错吗？难道都是环境对你不公吗？难道命运真的就只针对你自己吗？等等的这一切，我见到过很多成功人士，他们生活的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完美。无论一个人取得了什么样的成绩，总有我们看不到的辛苦。很多人以为只要自己成功了，就能挣脱整个巨大的枷锁，而实际上，所谓的成功只不过是换一种修行的方式，尝试另一种苦难。成功之前，你遭受的是琐碎生活的折磨，成功之后，你遭受的孤独的折磨。也可以说，所谓的成功，无非是换一种方法受苦。没有谁的人生是不苦的，无论有钱的还是没钱的，有权的还是没权的，在你看得见和看不见的地方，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，人人都有说不出的苦，只是每个人的阶段不同，方式不同。人生是一个天平，一个托盘叫人前富贵，另一个天平叫人后受罪，这两者永远都是平衡的。其实人生的意义就是一场修行，修行是为了开悟，开悟的关键在于破除我执。绝大多数人一生都活在自己的短见和偏见里，只有在临终的那一刻才能觉醒，发现自己一辈子都活在自己的认知牢笼里。然而此时人生已经即将结束，怎么修行？我们经常看到身边有这样一些人，
他们为了逃离所处的环境，就宣称要离开世俗，然后去某个清静的地方去修行。他们开始求神告鬼，迷恋那些玄乎的东西。这其实是现代人逃避现实的一种表现，这其实就是南辕北辙。六祖坛经里有一句话说，心平何须持戒，身正何须坐禅。意思是说，如果能把心修好了，何须要持戒呢？如果能把人做正了，还需要坐禅吗？最好的修行道场不是深山老林、寺院庙宇，而是红尘俗世。如果你创业的道路艰难险阻，创业就是你的道场。如果你和你爱人之间有隔阂，夫妻关系就是你的道场。如果你和你的孩子沟通出了问题，教育就是你的道场。如果你的身体出了问题，生存和死亡就是你的道场。你比如孔子之所以能成为千古圣人，就是他开悟觉醒了，知道反求诸己，遇到任何问题都从自己的身上去找原因，不断地去完善自己，去改变自己，去强大自己，去担负起更大的重担跟使命，去践行真理。孔子曰：吾日三省身，每一天都会去反反复复去反省自己有哪里做得不好的，自己身上有哪些不足，这才是真正的修行与实践。事实上呢，孔子一生非常严于律己，这也是为时孔圣人能教导自己的学生，教导出了72位大贤，这是多么了不起的一件事。就比如一个伟大的老师教出了72个德才兼备的清华北大的学生，这种成就我看亘古未有之。孔子是真正修行集大成的人，绝不是空说白话的大思想家，而是真正将思想与实践相合一的先贤，说到做到乃至一合一的圣人，后人才会称其为万世师表。每一件烦恼是道场，每一次情绪也是道场，每一次的恐惧更是个道场。要记住一句话，人要向内求，向外修。所谓向内求，就是当我们有所求的时候，我们要明白，在关键时刻，只有自己才能救自己，只有自己才能给自己答案。你若能借助各种凡人俗事，把心给修平了，把人做正了，还能看到世间的种种的本质和真相，能对世事和人心抽丝剥茧，这就修成了正果了。你闭眼的那一刻，就能望见净土，这就是开悟了。而我们普通人为什么难开悟？经历的磨难挫折太少了，肩上扛的担子太轻了，说白了，吃的苦太少了，还没有真正成熟，没有懂得独立自主的能力，所以一旦遇到事就撂摊子，推卸责任，总是没法独立面对，就习惯性的依赖别人，总找别人的问题和毛病，于是成天的怨天尤人。说白了，这就是逃避现实，不敢面对现实的自己，这是典型的没有勇气和智慧。开悟之人一般要经历以下4个阶段，觉醒的最高状态就是开悟。人一旦觉醒至开悟，就会像凤凰涅槃一般，
脱胎换骨，如获新生，心窍从此打开。一旦迈入灵性，就再也不会困于情，受缚于物。天地之间，红尘之中，任君遨游。而真正的开悟，其实是一个借假修真的过程，一般要经历以下4个阶段。第一阶段，直相。在此阶段的人，执着于表象，追着于外物，在表象中摸爬滚打，在外物上悲喜交加，总以身我分辨，以于我行事，沉溺于假，以假为真。你对自己的言行毫无觉知，一切行为完全是本能的。这个阶段就是动物本能的阶段，跟动物差不多，对自己完全不自知，贪婪自私，随便发脾气。更可怕的是，你觉得自己就应该这样。我没有觉得我这样有什么问题，你身边有没有这样的人？如果很不幸你处在这个阶段，那么你一生都会活在痛苦里面，而且你身边的人被你折磨得更加痛苦。第二阶段，破相。走到这个阶段的人，于艰难困苦之中，于诸事不顺之内，开始怀疑自己，怀疑一切，灵性由此而觉醒，桎梏由此而打破，从而觉向理想，借假悟假，寻真寻道。你就开始关注自己行为背后的原因了。你会思考，为什么我会这么说话？为什么我会犯这个错误？这个阶段也叫自我反思的阶段。你不会再单纯的抱怨外在的人和事了，不会动不动就把责任抛给别人。你懂得向内求情有不得，反求诸己。当一个人学会了反思，开始自知、自觉、自省的时候，这个人不得了，他将步入一个伟大的开始。第三阶段，悟道。到达这个阶段的人，洗去了假，见得了真，体会到了心外无物，心外无理，万法唯心，万事由心，从而本心开始显现，真悟开始显著。这个时候你开始接纳自己了，你接纳周遭的一切，无论是好还是坏，你都能平和地接纳。你的内耗和自我的折磨会越来越少，你的心态是平和的、宽容的，你很少较真。这个阶段的人基本上不会受情绪控制，他会变得非常的智慧、理性一些，外界的干扰、评价、嘲讽，甚至是讽刺，都不会对他产生任何的影响，只会专注于做好自己，静观世界。第四阶段，行道。悟而不修等于没悟，修而不行等于没修。能走进行道阶段的人，都是做到了悟后起修的人。这个阶段你就进入了简单、极致、专注的状态，进入了完全沉浸的痴迷的状态，知行合一，人事合一，完全忘我的投入。你已经不会分别自己在做什么，我会不会成功，我能挣多少钱，我会不会因为做这个事而损失什么。这个时候，这个事儿就是你，你就是这个事儿完全的融合。这个时候，你就会迸发超强的领袖磁场和魅力。
人这一生欲成大事，必须成为一个觉醒者，而觉醒的最高状态就是明道开悟，明心见性，一种发自内心恍然大悟的醍醐灌顶，一种遮盖心灵迷雾瞬间消失的豁然开朗，内心灵光闪现，智慧天眼轰然打开。这种觉醒不是外力，而是自悟、自知自觉、自我反思，掌控情绪，专注忘我，慈悲利他，最后是大彻大悟。他们出世而不离世，于红尘之中，于俗世之内，在世上磨，在世上练，循道而行，循性而为，最终活出自信，活出真我。你的生命力和创造力逐渐地增强了，你的内心会不断地涌出慈悲和爱心。开悟之后，你开始真正明白了生命的意义，利他无我，随时随地的你会散发爱，还有慈悲，在你身边待着会感受到如沐春风，有一种温暖的能量。这时你身边的一切贵人资源都会源源不断地向你靠拢，所以你要做成事情那是非常容易的。当一个人发现一切都需要自己才能给予自己的时候，他就开悟了。修行的目的不是为了与世隔绝，绝尘而去，而是为了一种人生的洒脱。因为你将拥有一种看穿事物的能力，能对世事和人心抽丝剥茧，一眼看穿人心，直达事物本质，于是你将看到最真实的世界。这就是《金刚经》里的第4句话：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意思是，修行到一定阶段，你将拥有一眼窥见所有事物本质的能力。此时一切表象在你面前都如梦幻泡影，万事万物在你面前如同洞若观火，你可以随时将红尘世俗置之度外。这就是一种洒脱。这种能力瑜伽称为梵，上帝称为爱，儒家称为仁，佛家称为空，中国人称为道。我们经常说的得道高人，指的就是这个道。一旦修成了正果，佛家称为开悟，修成之后是神；道家称为的道，修成之后是仙。道家的修行靠掌握规律，然后顺势而为，也叫合其道。佛家的修行靠的是因果关系，你为了结这个果而去种这个因，选择了因就要去忍耐，就是去承受那个苦。如果一个人能掌握了万事万物的规律，那么就可以不用再吃生活里的各种苦，也就是说，抓住了规律就可以跳出因果这个局。这就是得道，即掌握了规律。这种人就是真人，从此逍遥。同样的逻辑，如果你能坚守发心，忍受生活里的各种痛苦，百般忍耐，也可以超越规律这个局。这就是开悟，即看到了真相。这种人就是觉者，从此顿悟。所以规律和因果可以互相破译，合其道则可以控因果。如果你符合了规律，就可以跳出因果，
如果你能控制因，就可以跳出规律。世界上真正的牛人往往有两种能力，或者能一下抓到规律和本质，或者能瞬间看到真相。这种人就是神人。道德经中说，知人者智，自胜者强。敢于正面面对自己的身上的一切，并敢于去改变、提升和完善自己的人，那才是真正强大的人。我们要战胜的是自己内在的那个虚心、顽劣之心。只有真正走进自己的内心世界，你才知道你人生所有的问题，所有发生的不好的，都是这颗虚心造成的，是逃避不了的，迟早都是要自己去面对解决的。到那时，没有任何人能给你解决了，这条路还是靠我们自己去走完，需要自己承受面对的。当你所能依靠的人都走了，你还能靠谁？靠谁都不是永久的，只有靠自己。自己敢于面对一切，挑战一切，你的人生才会越来越好，人生所达到的高度会越来越高，而不是当有一天你发现真正能帮你的人一个都没有，只会在那里自苦自怜，你就会悔恨自己是多么的愚蠢、无知、无能、不开窍了。到那时再去醒悟就迟了。人生不是来混日子的，每个人都是带着开悟觉醒的功课而来的，是来完成灵魂的自我救赎的。每个人的人生不圆满，都会遭受世事无常的打击，会把我们的人生打击得支离破碎。想想为什么会经历这么多苦难、磨难和不顺呢？为什么当他们来临之后，觉到那种生无可恋的无助感呢？我想这是我们的犯下的过错，是我们内心能量感的真实写照，会如实地反映在外在的事物上。正是由于我们自己内心能量不足的显现，才需要去补充它，去修正它，去完善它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才能真正强大和完备自己的智慧和能量。这是人生每一关卡都被你战胜过去了，痛苦才会停止，挫折与磨难才会终止。就如打游戏关卡一样，你始终卡在这一卡，就始终被困陷在这一关里，那可就有罪受了。普通人之所以是普通人，并不是缺少智慧和能力，每个人都是本自具足的一切自备，可关键就是我们的认知被麻痹了，被外在的时间、空间、贪婪、自私等等麻痹在了一个小空间里。当我们慢慢知道周围一切黑暗之力在一步步蚕食我们的时候，才突然意识和警醒到了。到这时，你才真正踏上一条开悟觉醒之路，开始完成一场自我救赎之路。开悟前是我在活着，开悟后是我看着我在活着。开悟前是当局者迷，开悟后是旁观者清。开悟前是为成功而拼命，开悟后是无事以取天下。开悟前是以局部看局部，以现象看现象。开悟后是以整体看局部，以本质看现象。开悟前我在矛盾中生活，开悟后我在圆满中存在。以道立天下，报一为天下事。这就像你在玩游戏，之前你总以为你是主角，一直在努力打怪，后来有一天你忽然变成了玩游戏的那个人，
于是一瞬间你就看清了自己所有的问题，能站在高维审视自己，让自己看着自己的各种行动，随时纠正自己。这是一种极其强大的能力，可以让我们从高维俯瞰自己，俯瞰众生，从此开始游刃有余，这就找到了自己的魂。可自照，亦可照人。人生一旦开悟得道，就看到了真相，就认清了人生本质。这种人的人生从此只能自己做主了，因为没有人再能给他们提供鸡汤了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回复一句觉醒开悟。愿你早日觉醒，战胜困境，开启智慧人生，好运一个接一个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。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